悉尼啊，哇！等不下去了，你们就等明天的关，通关，通关的那个影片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我拼到最后，我明天带个礼物来给你们看呢、啊。呵呵呵，骗子，骗子。刚刚没有那个牧场，但是我是觉得看能不能，哇，这个地方真的是很烧脑袋的，你不觉得吗？我真的是脑袋快爆炸了，一直想那个蝶珠，哇，你有没有觉得我？你有没有感觉到我很痛？有，大哥，他癫癫的啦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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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等一下，兰斯洛特。等一下，兰斯洛特。好，兰斯洛特跳了，我们这边直接开兰斯洛特。哦，两刀，直接开了。这队很难，你知道吗？对吧？看你又开始认真。好，第二条血。第二条血，我个人是觉得开一局这个就好。对啊，我中华人啊。阅读万世界树真的，我不要。我觉得要就纯按对过，要纯按对过比较屌。对啦，不要乱推荐好不好？没有，可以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你在得罪观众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拍谁拍谁。好啦，我们来到最恐怖的地方，最恐怖的地方，割线打雾改大地。好，拜托你，求求你，好不好？我们在炸之前先拜拜一下，拜托你等一下给我多一点，给我。拜托，多来多一点，多来多一点。我对不起，我不小心讲错我的心声，操呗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干，完全没有火力了，这只能先转一回合。啊、不行啊，这样兰斯洛特会断掉啊，没有攻击到、啊。我、哦、那魔法师一直说500等你呢。哎、欸，在啊！来了，来了，我们来家来研究一下。哎、欸，我兰斯洛特还在吗？还在吧。我不知道，反正我们这边好、哦、来研究一下怎么叠，大家觉得来攻击，来来，我们准备来开阅读哈、哦，这边要怎么排？要怎么排才可以不消到暗珠哈、哦？水珠五颗，木珠五颗，木珠中间一排。我也是觉得木珠中间一排，填字木珠中间一排，然后水卡在中间，然后右左右上面四颗暗，四颗暗嘛，对不对？不知道，先开阅读啊，先开阅读，好。用水火把、啊、我这边来砍了，我这边受不了了，我这边来砍。哎、欸，极限了啦！哎、欸，天降一组，两组，太神了！哎、这个就是。哦，这个手速，这个手速，哎、欸，爽哥，你的台北有电。
有特地去练哦。哇，天降超多暗珠，这不可能不过吧？哇，过去了！哎，表哥，你进步很多哎、欸！你在大学的时候，你手速还没那么快、欸。过去了，太猛啦，太厉害啦！干过去了，超神哎、欸！我就说你可以嘛，对不对？我真的很相信你的啊！哇，哎、欸，500块。500块欧元呢、欸，耶、欸，两万块，想办法、啊，想办法先过这里再说。你看那个魔法师都不讲话了，那个装睡。三回合，哎、欸，两剩一回合，靠杯，可以吧？阅读没了，所以我要想办法看能不能。拜托，那我过吧。那个斗内应该去睡了啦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恭喜他交不到女朋友吧，恭喜！干，让我过好不好？算我过好不好？让 我直接吃一颗，受不了了。这对真的是难，真的是难。我觉得刚刚那个，我觉得刚刚那个精华，我不想要重打。但那个要过去真的是有难度哎，上一关没天降过不去哎。哦，谢谢魔法师赞助。对，魔法师，谢谢。干，这是假的啊！我都是很开心哎，很开心。但我不想要重打，因为现在时间已经1:50了。我是觉得我们可以过去就看你过去。谢谢魔法师。好、哦，有信用的男人最帅了。哇操！差点回不了耶，吓死我了。这样。好，我们来到王冠喽、哦！谢谢赞助，谢谢赞助。哦哦，想到我上仙术哎，他真的没有。哎，你为什么这样伤害我？大家看好，我这边很简单，这边很简单，先炸掉，全部炸掉，哦，很方便。你才没女朋友。那我跟你们讲，这边怎么打哦？这边开吕布，然后再加，再加兰斯洛特，你这样你下回合就会有很多暗珠了，下回合就会很暗珠。那个魔法师有结婚吗？没有。过了，聊、啊。真的，真的，大家没事。睡了，睡了。没事，真的不要用这一对，好不好？不要自虐，好、哦，真的不要自虐。一吸，臭屁点。没关系啊，我单身狗已经1年多了。哎、欸，拽秋哎、欸，那个脸拽秋哎、欸，过了。哎、欸，我是觉得这个第五关第二条血真的是意外啊，真的是。如果真的要试，应该还是有机会过、啊，只是1:52的，真的凌晨的，真的没办法。我必须要放大家去睡觉啊，好不好？我无法帮你啊，我自己都想教，教不到啊。真的很难，真的难，这个关卡真的是不知道哪个工程师。我跟你讲哦，今天在座留下来的各位都是有信用的人，好不好？一定都交得到女朋友，好不好？